把宁沙都切片。嗯，牛舍来喽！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。昨晚电视上看到陶姐给刘大花做的牛舌，瞬间就馋了。擅自吃牛头，偷偷留了个牛舌头，刚刚称了下，有6斤磅。今天咱们吃卤牛舌，开整。把牛舌简单冲洗一下，把喉结管取下来，留给狗子吃。把这块舌骨也取下来，把舌根的血水好好冲一冲，好嘞，给牛舌焯水，去腥三件套，水焯好了捞出来，朋友们，焯完水的牛舌头就像一个靴子一样，把上面厚厚的这个舌苔给它撕下来，这上面长满了倒刺，难怪它吃草不扎嘴，厚厚的一层皮啊。这是个细致活，尽量不要把肉割破了。热锅淋油，下冰糖，炒糖水，全程小火，慢慢把冰糖炒化，颜色已经慢慢加深了，炒成枣红色，倒入开水，加上七连山条，牛舌放进去，葱姐、生姜。桂皮、八角、鲜叶、豆蔻、辣椒、花椒炒过，一碗花雕酒，加上一头羊，加老抽调底色，酱油提香，火加起来，大火烧开，小火焖两小时，牛舌头卤好了，出锅。还准备了点蜂蜜，均匀的刷到牛舌头上，把牛舌分一下，把牛舌头切片。这大牛舌头闻上去老香了，浇上灵魂卤汤，来来来，吃卤牛舌救秘方。嗯，好的，看着就很有食欲。来一块。嗯，太美了这个。嗯，我来块牛舌尖子。嗯，这牛舌头是最好的东西啊。嗯，肥中带瘦，太好吃了，这个越吃越好吃，瘦瘦的，不肥不肥呀，不腻，这个蒜更香，这刷上蜂蜜，这味道清香哦。嗯，
越吃越爱吃。我给你做的都是，这都是好吃的。来，海边。好。啊！果然这个汤汁。我也来个牛舌羹，那好吃，软软的，皮肉香香。去过辣子，舌羹是最好吃的部位啊。嗯，还有皮的，有瘦的。哦，夹着，就是香。昨晚看电影就看馋了，今天立马给他整上。我说你今天做的牛舌啊，越吃越爱吃，这算不算高级料理啊？是啊，是啊，这就是高级料理啊。卷点蒜片，还快辣死啊。嗯，真好吃。哎呀，今天吃过瘾了，再来一块，太好吃了这个东西。就个蒜片，这过瘾啊！这牛舌头今天吃咋地了？一点点都不腻，太好吃。你今天吃了不少啊。嗯，是好了，晚上就吃完了。嗯，做的太好吃了。再一个。好，